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简食。今天要来介绍一款非常适合下饭的菜式——焖猪手。猪手那丰富的胶原蛋白不用我多介绍了，不仅有丰富的胶原蛋白，多吃多补充胶原蛋白，转个头估计还能预防皮肤衰老呢。难怪我爸经常爱煮猪手，原来是因为这个。这道猪手也是我跟他学来的。猪手的脂肪含量比一般的肥肉要低，所以吃起来对要控制饮食的朋友也不会有太大的罪恶感。先来介绍食材，这里用到的材料是猪手，而不是猪脚，因为猪手它上面的肉会比猪脚要多一些，所以我比较喜欢用猪手。猪手我已经提前处理好砍件了，我比较推荐在买的时候就麻烦一下那些师傅帮忙处理一下，不然回来自己处理会有点费劲。猪手处理到这个大小就可以了。这边就是配料了，看着好像有点多哈，但如果你想要香味够、味道够，这些就必不可少了。蒜头、茴香、陈皮、香叶，这里我用到4片，辣椒面、冰糖、芹菜、姜、八角，还有桂皮。姜片的具体分量也可以根据你自己对肉的腥味承受程度适量的调整，还有蚝油和生抽。赶紧开始吧！首先把锅烧热，记得锅里的水分一定要擦干后再把油倒进去哦。接着把冰糖放进去，冰糖下锅前最好先把它敲碎，这样融化起来会比较快。这一步主要是把糖色炒出来给猪手上色，因为我也不是一个在家常备老抽的人，所以我通常会利用这个方法来上色，同时可以给咸菜增添风味哦。炒糖色的时候，全程都要保持中小火，给点小耐心哦。炒到糖基本融化，开始看见有点焦糖色的时候，就可以把猪手全部倒进去翻炒了。看，一下子颜色就上来了，很漂亮呢。翻炒大概5分钟，猪手基本都上色了，就可以把姜片放进去，继续翻炒2到3分钟就可以装起来备用了。这时候准备一锅清水，把刚刚剩下的配料全部倒进去。我个人比较喜欢吃辣，所以我多放了2个干辣椒下去。接着蚝油和生抽也倒进去，盖上盖子，煮开，把味道都煮出来。闻到香料的香味后，可以把刚刚炒过的猪手全部倒进去。要小心点哦，因为这个时候锅里的水是非常滚烫的，把猪手放进去要小心，水会溅出来哦。动作慢一点也没有关系，轻轻拨动一下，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煮开后，关中小火焖煮就可以了。时间也不适宜过长，我这里大概焖煮了1个小时。打开看看，色香味俱全了，汤汁也收得差不多了。这时候可以把芹菜放进去，把它翻炒一下，就可以出锅了。上碟给你们看一下。如果还没有订阅我的朋友，赶紧去给我点订阅，还有打开那个小铃铛，这样才能第一时间收到我的信息哦。频道会不定期的给你推荐做菜、煲汤，还有甜品哦，记得来关注哦。哇哦，真的很棒，很香，颜色也很好看。希望你们会喜欢这个焖猪手，吃多点猪手，美容养颜，丰富我们的胶原蛋白，让我们更年轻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，可以随时留言给我，我会尽快回复大家的。别忘了分享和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记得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才能第一时间收到我的信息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